榕树下气氛哀凄，海军陆战队99旅正信中尉排长下部队4个月寻短身亡，家属6号到营区招魂，见到国防部长邱国正，当场下跪请求真相。千万不要讲，我知道，你不要讲，你拜托，你不要讲，你举起来，你交给我们拜托你们起来。家属质疑死因不单纯，邱国正当面向家属致歉，承诺厘清事情真相。但今天如果战死也就算了。非要这样子把他逼死，他犯了什么错吗？我要真相。代表国防部所有官兵向家长表达诚挚歉意。国防部长邱国正承诺该惩处不手软。正信中尉过去几个月时常跟家人透露，在军中被连长针对，5号清晨6点就被发现沉尸营区。看谁一直逼他，一直害他，跟我讲回去都睡3-4个小时。伊安那也糟蹋，伊是也糟蹋咱乱。7号，检方会同法医解剖复验，家属质疑重回现场地面充满泥泞，但正信中尉全身干燥，怀疑军方动手脚，甚至相关人员还比错案发的树枝。那这次的事情，同样的我也觉得非常的难过了，也不舍。那我已经请国防部务必一定要把整个事情厘清，那也要对。这个家属的心情还有他们的后续的照顾来全力以赴。在我们国军的确有很多地方是需要检讨的了，这我不会言。针对家属指控怀疑正信中尉是被轻生，国防部成立专案小组调查厘清，盼能给家属合理交代。三立新闻黄志仲、惠山高雄报道。